家好，这里是分享全宇宙美食的金鱼蛋。我来成都2年多了吧，一直在家办公。优点是比较自在，缺点是环境单一，让人觉得很枯燥，导致工作效率直线下降。于是我想到了一个新的计划，每周选一个咖啡馆、书店、图书馆，任何一个可以办公的地方，开启户外办公体验。第一期就来到了成都的米远咖啡。早上因为新家要安装橱柜，所以一直在现场监工，所以这一次办公是从下午开始的。这家咖啡馆环境真的很棒，选址在一个公园旁边。在找这家咖啡馆的时候，我看到他们的汉堡图片特别诱人，于是这次我点了一个汉堡套餐，里面有一个汉堡，还有一份薯条，然后再点了一份鸡米花，一个美式。汉堡的精髓就在于肉饼和蔬菜的搭配，还有那个面包是否松软。这个汉堡给我的感觉就是材料很用力，味道很平淡。然后薯条和鸡米花就是普通的小食品。咖啡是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在家每天都喝咖啡，导致我觉得这个冰美式一点味道都没有，然后价格比较贵，分量也很少。旧旧的相簿，上面写着给最心爱的宝物，里面有我穿幼稚园的制服，还有一张是我妈妈的笑容。突然发现时间变得很仓促，爸爸妈妈变得互相不认输。我放下相簿，头靠着窗户，看着天空，视线变模糊。童年韩国馆，进化如花纹，缤纷的气球在离合中飘散，我们就这样静静牵起了勇敢。隔壁班的女孩，我心爱的女孩，她从来不爱我，抽屉还摆着被退回的温柔。再见了。这个咖啡馆整体办公环境还有服务态度都特别好。